森林人桌上置物架安装教程，注意安装过程中螺丝不要拧太紧，不然会出现置物架不稳定的情况。扳手的错误用法，扳手的正确用法。首先拿出一个支架，将4根方棍用螺丝固定在支架上。建议固定方棍时，平行于支架会更美观。拿出另一块支架，对好孔位后安装在方棍另一端。我们的置物架就算完成了。